雪落郡主，您来多久了？来的不太久而已。你看到什么了？够看得清清楚楚的。为了郡主的声誉，还请你速速离去吧。此处又不是清将军独占，我为何要离开？还请郡主莫要再捉弄我了。感谢清将军前几日借我为金棒护驾。我觉得清将军衣服一穿，清将军应该不会介意吧。 清将军，你出来。我担心你独自夜出，遇到危险。你觉得我输给朱颜，就是弱不禁风的女子是吗？你无非是认为出身比你好的人，都不如你这般努力吧。因为他是嫡，你是庶女。我更知道你并非法术天才，有今日成就，一定吃了很多苦。根本就不明白，我不会输给朱颜，输给雪鹰，输给任何人。无论我出身是什么，我都可以成为空桑之高无上的女人。你注定不是我的同路人。